把咱们手上2个钞票啊塞进这个铜管里面去啊，看一下我们家的小喜能不能用他的智商把里面的钞票拿出来啊。拿出一张10块钱，你把钱拿过来先，放好啊，再去把另一张拿出来。哎呦，真的拿出来了，好跑啊！走，网友们好久没有看咱们小喜下去捡钱了，今天就来一次啊！咱们这一次咱们也是把100块钱，这个是真钱哦，不是假钱哦，从这个高楼扔下去。如果咱们喜鹊这次能把它捡回来，咱们给它点个红心好不好？点2点就行了。来，看啦，我把钱扔出去了，3、2、1，走！啊，你下去捡呢，下去把钱捡上来，去吧。你们老说咱家鸟不会飞，你看咱家鸟可是带着钱飞来飞去都行。来，快点回来存起来，快存起来！哎，真棒！老铁们，这么聪明的鸟，能不能点个红心？啊，真棒！看到吗？咱家这个喜鹊还是有点聪明啦，不是你们想那么笨啊。口渴的乌鸦到处找水喝，终于在屋角找到了一个大水罐。乌鸦把尖尖的嘴巴伸进罐子里，却够不着。它又把脖子伸进去一点，可还是够不着。它试了一次又一次，都没有成功。罐头太窄，水又太少了，该怎么办呢？乌鸦盯着罐子里面的水，又渴又累，急坏了。正要放弃时，它突然灵机一动，想到了一个绝妙的办法。乌鸦从附近叼来了一颗小石子，扑通一声投进水罐里，只见水面上升了一点点。乌鸦高兴极了，更卖力的去叼小石子了。它咕咚咕咚的把许多小石子投进了水罐，结果水面越升越高。就这样，乌鸦终于顺利地喝到了水。这故事是说，智慧往往胜过力气。